12月7日，颖儿在微博晒出两张照片，调侃道：“小月亮对自己的衣服表示很满意。”照片中，颖儿女儿小月亮的两件衣服分别以蓝色、粉色作为主色调，并印有“我爸超帅，我妈超正”的文字，十分搞怪。粉丝也纷纷评论：“哈哈，这衣服太可爱了！小月亮，你爸妈真的超帅超正的，迷死我们了！你以后肯定也超正的，哈哈！小月亮妈咪真会买衣服呀！”一个超帅，一个超正，嗯，不错不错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